你们也有的，所以现在有的家人都这么问了，是不是？现在有的家人都已经这么问了，是吧？是不是？是不是还有很，就是是不是真的有很多家人们觉得，现在我的情况需要分手才能去解决，或者是什么？你们觉得现在？啊？不能分还是什么？就是因为很多家人们都觉得这个事情会连累到王菲哥，然后我的家人也会找王菲哥的不对。不能分手，分手。那你们家人们，你们觉得虽然我就是你们说什么我都不会，就是说一些我不会去听嘛，但是我还是我知道我要该做什么该怎么做，但是呢我还是想听一下现在这种情况你们对我的看法。你们觉得如果这次真的会影响到王菲哥，然后不分不行的话，哪怕是假装分手度过这一场，或者是真的分手以后不能连累王菲哥，有分手的你们就扣个一，我看一下。家人们，很多人都说不要分手，但是我知道我不会这么没主见。我之前我说过，无论以后发生什么事情，哪怕是王菲哥我们一起面对，我都不会轻易去分手，因为我们两个在一起太不容易了，太不简单了。所以至于就是这个车跟这个60个的话，我会慢慢有办法，我会慢慢去解决。我可以放弃一样，但我不能放弃王菲哥。家人们，你们都在问王菲哥去哪里了，我前天不是说我回来了吗？家人们，你们应该现在都知道我在哪里了吧？家人们，你们都知道我在哪里了吧？我现在在家里面了，我已经在家里面了，家人们。我给大家说一下，我已经在家里面，我已经回老家了，我已经在我家里面了。但是呢，有一件事情，我不知道我做的对不对啊，就是王菲哥本来想的是先不去公司，先跟我一起回来的今天。但是呢，我觉得啊，家人们，我觉得我家里面的事情，我又不是一个小孩子，我觉得我一个人应该可以解决好。我觉得我没什么问题，我可以把自己家事解决好了。我反正我觉得我应该可以把家事解决好。所以我就跟王菲哥说，我说没事，我说家里面的事情我会解决，我说你不用陪我回去。我就没让王菲哥跟我一起过来，我就自己回来了，我就自己回家了。你们觉得我这个有没有做错？虽然我知道有一些事情肯定是需要跟王菲哥一起去面对的，但是今天回来这个事情
我自己来了。我不知道我自己回来，我做错了还是做对了，家人们。做的对是吗？没错是吧？回来第一件事情就是，不知道怎么跟家人们说。至于我妈妈跟我舅舅的事情啊，他们的意思是想让我跟阿面，你为什么不是这样的？我那天跟你说过，你一说妈妈六十万来，你为什么是在还没不来？你王菲在不在？王菲在不在？今天我一个人回来，王菲没回来。王菲没来啊？嗯。那王菲说什么？王菲怎么说的？王菲没说什么。你跟王菲说了吗？不，我们不说这个问题嘛。你看我开直播，应该很多人都挺想见我妈妈的。你要不要跟大家就是见个面？啊？要不要？要吗？要是吧。嗯。家人们，你们要不要看一下我妈妈呀？啊，你们你舅俺还得给你舅啊，你舅你我非你也中了，说什么对了那啦？俺俩那你吃这个多，我也吃这个菌啊，对了点烟，你吃这个菌，我对了那。俺们，我今天大概那你的舅舅了，叫他你给我留十万来就来，不来叫他明天就好来了，把你们车子来这样免点了。买就行了，那不是我就没有办法了。你舅舅是没得做生意，我是身体不好，没有吃药了。我没让你停药的嘛。我们好好的聊一下天不行吗？为什么非要说这个车跟这个钱的问题呢？对不对？你看我们。你看直播间的这3000多个人都是我们的亲戚，我们的家人，对不对？有你妹妹，有你姐姐，甚至可能还有你女儿那种在直播间，对吧？家人们，我们好好聊一下天不就行了吗？对吧？我是为什么会这么晚开直播？是因为本来我是想8点或者8点半告诉大家我到家了，但是呢我妈妈一直唠叨，一直说个不停，一直不停的说，一直不停的说。所以我就不开直播也不是办法，因为我到家了，我怕你们担心我，所以我就只能给大家开个直播了，对不对？现在你们王菲在哪里吗？喊过来。喊过来干什么？我们好好的聊一下其他的行不行？不要聊这个什么王不王妃，你看你看到你女儿就行了嘛，跟人家王妃。我看到你女儿，我看到你就你不跟我了，就她还不回来，就我怎么办呢？我没有办法。你把他们打个电话，他们还好呢，就我跟他怎么说就怎么说。我们先聊一下天嘛，你看家人们都想你了，都觉得你挺好的。家人们，你们有没有什么话想对我妈妈说的？因为我妈妈我们也好久没见了嘛，有的话我给你们看一下我妈妈，要不要给你们看一下我妈妈呀？然后你们想说的话可以对我妈妈说，他们都觉得王菲哥是挺好的，然后咱们以后都是一家人，现在不要说这些什么车子什么60个这些问题，对吧家人们？对不对？对的打在公屏上，我给我妈妈看一下，对不对嘛？你觉得不要那个行不行嘛？舅舅的话他你又不是不知道，他这么多年在外面都不知道干一些什么，整天你看这些字。阿明舅舅在外面在5、6年了，都好久没回来了。就阿明两天
我给他们说给我60万，叫阿明不给我们了，就我们想就喊他们舅舅回来，就他60万给不到就来个车上买的就行了。我们坚持是困难，坚持困。不是我让你跟他们聊一下天，你说这个干什么呢？我家都跟你卷弄到哪面？你吃这个什么？你吃这个什么？家们，要不要给你们解释一下呀？王，你看你，哎呀，这怎么说呢？真的是听不懂是吧？你看是不是？你看你现在皮肤什么的，王飞哥啊，给你买这个，给你用这个，他把他公司所有他自己啊，他都没有给他妈妈买过这么多，都给你了。而且你看你现在啊，精神什么都越来越好，而且医药费这些什么的不是一直都有吗？为什么非要就是拿你不吃多多年了是不是嘛？你啊的这么七八十的你不是啥嘛？你都是个什么？舅舅是个骗子，说实话真的。像骗子说个什么的就当不了嘛，那头里那俺们什么人遇到俺们。一个岁数的我们是今年和罗地区就行就怎么样俺用十八十大十段里面。你都现在是个人不能过来想不通你这个你都是要不能那种资料说下来咱们那个什么别的工业要你往回你都是这个一年比我们铺几千块的铺个那些俺们还行不太老行吗？你怎么说不要给我都不好意思翻译了，真的。你这么说，真的。你意思是王飞哥，我说啊，人家天天给你买这买那的，他说的是那个东西不值几个什么的，就以后不要给了，给钱就行了，意思是。然后说的是我舅舅，我妈的我就不说了嘛，家人们，我妈的我就不翻译了嘛，毕竟是我妈妈。但是哎，我舅舅年龄这么大没娶老婆跟我有关系吗？家人们你们觉得有没有？他这么大的人他自己在外面打工啊，他自己怎么样也好，他自己没有那个他娶老婆那么简单的事情，你这个跟我们有什么关系呢？他拿他自己的娶不就行了吗？你看看我，你看看再看看他们两个那么小，我们都这个样子了。你看我们这个房子都这个样子了，你还想着？你可以想着他，我也一直对他，对舅舅一直对吧？我跟你每年过年那个猪都是你养给他。那娶不到老婆这个没钱跟你有什么关系呢？对不对？虽然有关系嘛，但是咱们能搬就搬，搬不到就不要搬，我们能搬就搬，我们不能搬就不要找人帮忙了嘛，对吧？我们自己能搬的话我们肯定要搬，但是我们自己都搬不了跟人家王飞哥有什么关系呢？你们觉得？ 你看都说对，他你还是不好意思的。我跟你王飞说在我久了他不给我们钱，就想再就我们等你好久了，他想着就给我们来，他不给就你舅舅来买来你出来一下了，我说没有办法。舅舅明天回来吗？明天了。明天回来干什么？每天后来还是你给他们60万，给不到就买你我分来就成买了，我们一起给我们。啊，我们，啊，你叫我回来，你意思是就是舅舅回来，就是来卖我的车的，是不是？是的。
我哪天跟你说过了，我跟你说过这么久了。那你今天一直叫王菲，王菲菲回来也就是为了六十个？嗯。那你为什么要说你身体不好没药了没怎么怎么，你为什么要这么说？我就是我是身体不好，我就是我是身体不好，你就觉得是我的做生意了。做生意那是他的事情，对不对？你，我哪天跟你说过，我身体不好，没有吃药了，就我跟你说，这么久了，你给我一分都没给。俺还得反正有决心了，说俺们出去回去回去了，俺们中午也去逛了。你我反正我已经没了，俺从事家务活我应该很远了。啊，那俺们就觉得过了没事，那什么用资料说行了，对了，那了，俺了那个俺的你我非跟那出不啊，输液，那俺就俺国家不服办的事了，行不行？那你别烦我。不是家人们。你就觉得嘛，什么什么药多了，我不是不挣多多。他们可以。不是家们，王菲哥对我妈妈好不好？家们，阿伯你，王菲哥对你这么好的，你怎么可以这样说啊？不是家们，你们觉得王菲哥对阿梅的妈妈好不好？好的，打个好，我给我妈妈看一下。我妈妈的话说普通话不怎么那个，她知道你们是汉族的，她知道，她说的你们听不懂，但是呢。他只能这样子啊，我翻译就行了，对吧？都觉得，你看他们都说王菲对你好，王菲真的把你当成自己的亲妈妈。王菲多好些，怎么不给我六十万啊？他多好什么？王菲多好些了，好久久都给我钱了，现在这么久了，他一分都不给我。我妈妈刚刚的意思是啊。因为王菲哥平时工作也忙，而且不忙的话，我妈的意思就是，就之前或者是身体不怎么好，王菲也不来看望一下她。哦，好像就是每次我妈这样那样子的时候，王菲都没来，然后她觉得就是看不起我妈妈，然后啊觉得不想要我，然后还说什么。你王菲王菲怎么就不想娶我了？不想娶我给这么多东西给我们家干什么？对吧？他说的是，还想，这个我都不好意思说出来，真的。你王菲好久都一个电话都打给我没过了。不是哎，他不给你打，那是因为他觉得。我不骗你啊，他真的好久都电话没打过了。那是因为我知道吧？那是因为我觉得啊。我觉得每天都说哦，你身体很好，你过得很好，然后每天都说你们就是家里面啊什么都很好，然后王菲真的以为很好，而且也没什么很不好的呀，对吧？对吧，家人们，没什么很不好的呀，是吧？而且我嫁给谁，那是我。你打给他电话，打给他王菲回来时候，你舅舅明天就回来了，他明天就到回来就行了，你跟他说。就王菲明天必须到，是不是？哦，必须不到就没，不到你就把车卖了是吗？哦。他明天这儿。到了就他给我六十万就我不想来过你们城来一下，不想来过嘛呢，不给我六十万来就你舅舅我们俩回去你们城来过看是买了。你看现在都有人说叫王菲我们两个分手了，你再这样子真的王菲的家人怎么看我呀？他的对吧家人们，他家人怎么看我呀？你再这样子的话真的会，我们两个真的可能会。而且你看今天几号，我们两个这个月30号订婚，今天21号了，只差9天了，都快订婚了。而且车是王菲的，虽然现在是我的，但是以前
他给我买的，要卖也是他自己去卖嘛。就是你浪费的，就是你浪费钱给不到叫他去，应该是他晓得。那如果家人们你们觉得分手吧，分手吗？你马上就打给他电话，他跟你说什么？明天要马上要来到，给他什么？你话费中这个的，像我比了俩都能跟那个电话费的一把，你阿找我家不怎么付吧？你找到那像那个一个，定都人家提都提清了，什么？你这说的真的是你，你越来越过分了，真的。过分什么？他提的不嫁给他，嫁给谁嘛？他给不到钱，要他提的怎么嘛？他提的没死。我在外面，你不是这么说的，你说的是回来好好商量，然后订婚。你在外面怎么这样跟你说的？你不下不回来吗？哦，不这样说我就不回来是吧？就是啊。是怎么跟你说回来？怎么跟你好好商量一下？那意思是什么？钱也不给，车也不卖，就订婚是不可能的。嗯，就是的，我说是真的，我说实话，阿明是我的娘儿，那个一毛那个子我给我了，那个的话费给的你儿子，话费给的你儿子给我了，哎，真是啊，不是了不能翻了自找。你说了算是吧？嗯，是的。就从小到大都是你养大的，现在什么都听你的。我说不算你那个说啥的。那结婚也要听你，但是我们不要太过分了，对吧？那这样子，我们好好的跟这么多人一起，好好的4000多个家人们现在在，直播间家人们还有没有没有在阿美直播间的？有的话，帮忙说一下，然后该就是现在有已。现在已经有4500个家人们啊，4000多个人都觉得你身为就是，我真的我不敢跟我妈妈说很重的语气啊，我毕竟是我妈妈嘛，家人们。你心里我那看啥？你话费怎么如此60个比了都能？你话费如此60个比了都能那看啥？阿婆又不跟三个，我收你那个费加持用我，不然阿婆现在都记不得你，总是60个，把你我丢了路。那么什么嘞？俺那可能很多次小，已经瘦了这么久了。你出去了很多路。哇，你在说什么？我们都订婚了，什么再嫁给别人彩，哪个人能才出得起这么多的彩礼嘛？哪个人能出得起这么多的？订婚是你王妃给不到钱，就是王子订婚。订婚不收，你王妃给不到这60万小，而且你们家有几个娃娃都是，我不敢收。你儿子肯定过去过年，俺容子生了病了，能俺家不服不是我呢？像那个你把话好，你不收。俺那个你觉得我妈妈这些了，说什么你觉得苏干的这个有些的就不丢呢？那里我也话费不有吃有花了，些些觉得的那个去没空，俺那个的就是给他俺们哎你写到你家了，你吃都写到你家了。哦，现在到了这么久了，他一笔块钱都没出来。王妃本来就有啊。你王妃有我们这个项目。是越来越真的。为什么直播家人们，你们知不知道我为什么开直播？我很清楚的知道我不应该拿自己的家人在直播间这样子。我知道我妈妈做的不对，我知道我妈妈说的不对，但是呢我为什么要开直播，你们有没有知道的？有没有不知道的？知道的打个知道，不知道的说不知道。我开直播是有原因的。
那我要是车也不让你们卖，王菲那个钱也借不了，这样您怎么说？你王菲这么辛苦了，不辛苦了，怎么能想到那么事呢？我们给他们王菲抵好了，抵好这么久了，我给他给我留实话来说。他说今天要明天给，明天要后天给，我给他们得了好久了，他一笔好些都没给我们来，就我们现在就哦怎么收就怎么收，你每天往回来就给得到就给得到，给不到就你给我回钱，我不要都那么收。什么一百都没给过？好久给过呢。你王菲那天我没见到，她只买给我一点一厘嘞，买一点都是嘞，一分都给我没给过。不是你这样子，她，你，那不是的，你王菲过来，那种子个比较，吃这个穷了，比较，你这样，俺能吃几年子？你来说，你别那些人说，那不是那个去不了，俺能去花说，我们现在，俺谁顾不得那，俺的意思都。啊，他人能结束了，什么时候就没能？而且四个兄弟就把你融资把钱给他呢？我比他不吃香的说，慢慢的，我现在就是什么也没，你究竟要是用不到啊？没过去，我就没把你喂毛。不给的话是不可能订婚了，是不是？意思是现在不给你，王菲哥不给你这个车，不给你，王菲哥我们两个就不能在一起了。嗯。你们两个分手了，你都不能吃里面，可不用我小票，那两个实在不嫌福报工啊，去嫁给另外一家，哪一家嘛？你看上了哪一家嘛？你说哪一家？上一道两户，上一道十个个，不跟我干什么事？是做了我们自己拧啊，就了那不卡不多了，下面那一铺啥也不用了什么。你这真的，你这说的什么话呀？什么叫比我不好的都？那各种意思，老子跟俺都你老。你看他们都知道，我本来是不好，我都不好意思提的。他们都知道提亲那天都给你了一个好大一个红包。你来。他们是我那个后背那个是，他后背里面有几千块钱，几千块钱我拿的有什么够用的？最少也有八千嘛，九千是有嘛，九千多是有嘛。八千九千这个你行啊，比了个那后背嘛，比了个那你铺不起个那，比了个我了，你愿意不行，比了个那。红包是红包。哦。借是借是吧？啊，我弄死的，我咋这么喜悦啊？你婆婆不是那么喜悦啊？你这些嘞也少不我的哒，一身上比如这里说的紧的，身上比如紧，一会不我的哒。你是个技术工，是叫俺可能挂好。哇，你，那晚上给我一个火锅里面有几千块钱，九千已经九千九百多一万了嘛，就还有其他给我一个唱片，这个是再高的时候只挂得到几百块钱吧？怎么可能？不说这个嘛，那就不扯这个嘛。那现在就这么说，能不能就是明天王菲过来是？家人们，你们觉得明天要不要叫王菲哥过来？这种情况，我妈妈的意思是明天必须要见到王菲回来。今天我一个人到家被她，不说了吗？今天我一个人回来都，王菲给不到我60块钱，我赶她走了。你要过来还是不要过来，家人们？你话非跟我说什么？比如那俺娘们估计俺们师傅问你啊，叫俺们师傅吃的不么样？那俺不是个肉都搞不匀，俺们师傅不喝什么食物喽？就就行了。你找干什么嘛？是我嫁又不是你嫁。说实话，真的，你笑什么？
不能笑姐姐，知道吗？你是不是也跟你妈妈一起欺负你姐姐啊？是不是？是不是？为什么欺负姐姐？姐姐对你不好吗？你觉得王飞哥不好吗？不是。你觉得王飞哥好吗？好。他说好，不好是吗？他说好。他说好。我弟弟都说王飞哥好，你看，你看你儿子都说王飞哥这么好。你那么，因为直播间不能露我弟弟妹妹，知道吧？我弟弟不是很大的。我弟弟妹妹，我弟弟都知道王飞哥有多好。你觉得王飞哥给过你，是不是王飞哥经常给你很多钱啊？是。那你想不想他？想。那你觉得他做你姐夫好，还是其他人做你姐夫好？王飞哥。王飞哥是吧？你看，那弟弟那么小，他都知道。是吧，家人们？小孩子是不会骗人的。我弟弟妹妹是骗人，我因为我再怎么疼他们，他们骗人我都会打，我都会教训他们的，所以他们从来不会骗人的，知道吧？他们这么小都知道王飞哥有多好，你儿子都说王飞哥好，你看，那你觉得你觉得一直觉得啊，你舅舅好不好？不好。他天天啊，从小你就说你舅舅怎么样？今天我们就我家这样子，我问我弟弟啊，我看是，你觉得你舅舅啊，现在你舅舅想要王飞哥很多很多的钱，你是帮王飞哥还是帮你舅舅？帮王飞。嗯，你看。你觉得这个钱给舅舅的话，他会不会做坏事？会不会不好？会。那这么小的弟弟都知道。你看嘛，你儿有一个的，你妈子怎么个这么点的？你儿子什么？就没些。阿姨了，那个没给行不着。啊。那个没的，那其他行不着，那个没些的，因为我说什么必行不着。怎么可能？那不可能。怎么可能？他意思是我弟弟是有我在才会这么说的，我不在不会这么说。我像没这么说过。看我弟弟是，可以说是我们在一起要那个一点，我不了解谁了解，是不是？那这都我只管你们这个说，他说你我去过不是得过去了，那老师来了，那个去过不是睡觉。你去卡布嘛？卡布也顾不得啊！你不都正事的，那你提去行吗？那当妈大顺，你话说怎么的？能够恨我过的恨嘛？我容外面比了都行了，下次看到什么样？不是，那不电话多不得，电话多不得。电话给他干什么嘛？干什么？他说给不给？他是怎么说？家人们，你们觉得要不要给王飞哥打电话？我弟弟都知道，我弟弟都知道的。你打给他电话，他给得到就给得到，我不说什么了。我每天就来拿钱，这60块，他不给就我每天就搬来一家城买的。意思是这样子的，家人们，我先给你们说一下啊，就是我舅舅明天回来，今天王飞要是不回来的话，不是今天嘛，就是明天王飞要是再不过来，他们就我舅舅就回来了，然后这个车。我不是做不了主，家人们，我不是做不了主，知道吗？我不是做不了主，我是觉得，他们是觉得，要么把车给他们，要么就给60个，不然这个婚，
不然我跟王菲哥就不要那个了，这个意思。那么多比赛，多比赛，我一姑娘的时候给她供应上用的，多别下点，少下点，始终比都是那个，菜个菜干啥啥，啥子比的多，都能弄，我去过不能种，我去过不能拿破吃不都就不能种。这样子不好的嘛。这好好些个像。你。我们提亲这个事情，递亲这个事情，全村的人都知道。再嫁给别人，再这个再给我介绍个对象不太好吧？我觉得这样子没面子吧？我觉得这样子不好吧？真的。我那天见到王菲的时候，我跟她说：“你给我留守啊，叔。”她给我答应，给我答应了，现在答应这么久了。他现在一分都给我没给，叫我现在又等了好久了，我给他说了好久了，他我等那么久了，那么久能用起来，能起来，起来起来，能吃豆腐是最绝，能吃鸡蛋吗？能吃豆腐，能吃豆腐吗？吃鸡蛋，能吃豆腐是最绝。车子是，像我那个人不是我，俺们那个什么关门人的，一年不然也没这些。我心了那的你安了的，他跟我说今天就给你到明天就给了，说明天给后天就给了，他说这么久了。那你要怎么样嘛？我们两个在一起好不容易，真的。你们两个在一起可以，就你晚费给不到钱了，就我就没有办法了。你我非你中心了，对了，那那我去不是这个月的，那不就不是家了？不是不是，不是家们，你们不是你们不要打，你们不要打那两个字嘛，你们不要打什么卖女儿，我妈妈可能就是。不是那个意思。能不能劝一下我妈妈？你能不能劝一下你妈妈呀？能，你去劝一下。你去劝一下。嗯、你真听话。你拉你妈妈去说一下，你叫她不要这样子。我弟弟听得懂，我弟弟很懂事的，他很害怕我跟王菲哥分开的。劝不动，劝不动啊！那么地方都过不了去，那么地方每天都不干净，这啥说了？你说给说个叫啥事情？那还得什么？你说的俺他娘管他干去？那么都过不了，你都过不了，都那么跟你是这个意思？那么就死了，就穷点嘛。你能不能动不动就不要拿什么十二生肖给自己抬的？能不能不要动不动就？那我们就多比较用下点下点下下点呢，不要危险人，你动不动就这样子那样子的。那多多些个女的，那么地方多比较，那地方多的地方多的，那个多的，但多比较，不是，多不比较，俺们像那，恁多不多多不多，不然你调节个俺调着这个，你调节，不要这个不能砸这个。恁都不知道，俺都是恁没中心。打吧，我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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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打吧。那地方都不知道，俺都也没我去过这家，恁也中心了，都能俺重新能进的，那就不能都打，这么打谁呀？打就行了嘛，我打就行了。来，打就行了嘛，对吧？对吧？没事，我妈妈只是跟我开玩笑的，家人。你觉得多点人多点人出丑事叫我？妈妈只是跟我开玩笑的，家人。忘掉了，能等到。能等到，能等到，等一下，我去不下多久，我这么些。阿妈，我衣服都破了。呀，你衣服破不行，去呀。忘掉了，俺们不叫保姆，你进去不知道去哪里。
不自己可讲那个人种对象对了，对你想光明说的我们的不是吗？那俩不是个对象，那我们都这么想对了喽。你究竟也谁们都跟俺也不亲都都俺不是不亲都都说俺们就不要，俺也得俺们是家伙死就了，爸爸就不要吧。你等等，完蛋了！不是，家人们，你们不要乱打不好的字好不好？没什么，不是我们没什么，我们没什么。你看，好多人4800个，快5000个了，都在看着你呢。你是我脾气嘛？问到恁等你，我偏的下点的了，等你，那我去问这，我去阿婆先对，我先对爷子说。俺们这些可能那些东西了，你些了能，那你什么都能管，我要么都能管知道。为什么要给我舅舅，不是为什么要给王菲哥打电话呢？听我说，嗯，他听我说用了好哪天都是打了、我打给他电话，他激动我不接我的电话。问不对，没事，家人们，把那三个字打一下。咋还没打完啊？再怎么找不到？你现在那问不对，偷个手机嘛？不是家人们，把那三个字打一下。唱不得，你咋办？你咋办？你死啥？不行的是，就是讲的，你洗的那个，你花费空调表那个，俺不收人工资金，那个不收工资，俺不收工资金。不是你，你去休息，我一会儿给他打，行不行？你先去房间休息。俺们更多，你只不什么安心啊？活该。俺们更多不，找不到了，恁都不找到，找不到，你这个人叫啥不到？不到啥都不得。我妈妈的意思是马上给王飞哥打电话。忘不了，记紧了。俺们对待那些各处不顺心是吗？忘不了，能懂不？难懂啊！是，从西游到这等到这西，你们都不懂不？不是，不懂，说。不得不得，你话不得，你话不晓得晓得，你话不晓得哪点那个去不是这个就是。你去开会的。我去开会过不呢？俺不能回家，他不进不了。你去开会的。啥？你过不呢？你过不哪点？俺不是都就是都进不了啥？不打。那不。不打。哦。不打，俺都他妈吃你不是掉了。我去外面打，你休息，你休息一下，我去外面。哎呀，不是家门，我假装在这里打电话。
哎呀，真的是，还好王菲根本又跟我一起过来，真的。我可能，为什么我会在这里直播？可能很多人，或者是我自己都很害怕，就是你们会说我们家，你们会说我的亲人，但是呢，因为之前有一次，虽然我不想提，我相信我的家人们也不想提那件事情了。但是我以前那段时间我什么都不直播，什么都不跟家人们说，因为我的家人们做得太过分了，我害怕你们担心，也害怕你们替我感到任何人说，我只能承认，我只能去接受。但是后面如果真的不是一个机会，我可能这辈子就毁了，就完了。所以我现在，我害怕我不直播，我害怕看不到你们的支持，我害怕看不到你们给我的信息，坚定加油。我就害怕我又犯以前犯过的错，所以我才会开着直播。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理解，家们。前段时间你们知道的，不是前段时间了。去年了都快，因为那件事情，我差点选错了，做错了，所以我现在才会每件事情，哪怕我的家人不好，我都只能给家人们开直播。如果今天我要是不开直播的话，我看不到你们家人们的话，我看不到你们的信息，我就有可能一时糊涂。理解的打个理解，不理解的没事，家人们。现在这种情况呢，你们觉得我妈妈的意思是，要么现在马上给王菲哥打电话，明天让他快点过来，就等着我舅舅回来把那个车卖了。这两个选择，我在想，我又不想把车卖了，我又不想让王菲哥给我家里面这些事情。王菲哥是不知道我现在发生了什么，我只是说我回去解决一下事情，因为我妈妈说她家里面没药了，说带她去怎么怎么的，所以我才回来，也是解决这个事情嘛。你们觉得这两个选择换成是你们，你们会怎么选？你们第一，我不可能会给王菲哥打电话，我顶多我妈就是教训一下我，没事儿。但是我不给王菲哥打，只要我这边不给王菲哥打电话，不给王菲哥说，不让王菲哥过来就行了，这样子。但是呢，一边必须要失去一辆车，一边可能我们这个订婚会影响。这两个选，你们会怎么选？家人们，换成是你们，你们会怎么选啊？
你们会选车还是会选婚姻？也不是婚姻嘛，就是订婚。我总觉得我王菲哥我们两个还会有机会，还会有时间。哎，我妈妈叫我了，我现在在外面家呢。一个猪一直在叫，不知道你们听不听得见。丢人丢人，我知道。哎呀，其实有时候我也不想这么丢人，真的。明天我在想，明天我舅舅回来我该怎么办。我知道你们说的，我不去可以不卖这个车，没有我卖不了。但是卖不了的话，我跟王菲哥怎么办呀？两样都要，但是我要两样都要，我也是想的是两样都要。我觉得我妈妈变了，真的。我不是说我妈妈不好，真的好，好怀念以前呀！真的，以前觉得我。私奔，分手，车子不要了，你和王菲商量。这个事情能跟王菲哥商量吗，家人们？这个事情能跟王菲哥商量吗？免得拖累王菲哥，没主见。我在想，我现在需要什么样的主见吗？我现在需要什么样子的？你太软弱，我也想强大呀，我怎么强大嘛？我的家庭就这样，我的家人就这样，我能怎么强大嘛？真的，不要回这个家，不是我真的。你们觉得让我离开这个家，不回这个家，我做得到吗？你们觉得我做得到吗，家人们？我真的做不到，家人们，我真的做不到离开这个家。我也离不开我妈妈。凶一点。我对我妈妈已经很凶了，家人们，我嘴巴上已经顶嘴都很厉害了。我觉得我只是我妈，哪怕是打我骂我，我哪怕是打我我都不还手，但是她有些时候真的说话我会顶嘴的。就是她刚刚说王菲连60个都拿不出来，那就这个婚就不定了，随便找一个都肯定比王菲哥好。觉得这种话，我以前，唉，妈妈又在叫我了。哎，我在打电话。你们觉得这种事情？家人们，你们觉得这种事情是不是要给王菲哥商量啊？你们觉得呢？需要的扣个1，不需要的扣个2。
不要害了王菲。你打电话王菲，我觉得应该不需要，因为这个事情要是给王菲哥说的话，王菲哥肯定不希望，王菲哥肯定不希望我现在这样子。我给那个发个信息，你和王菲在一起，把车子买了，就是把车子卖了，跟王菲哥在一起，是这个意思吗？家人们，王菲认识你是不是上辈子？我妈妈不行，家人们，我妈妈一直在叫我了。我想的是跟你们聊一会儿，把直播挂了。真的，我，哎呀，我妈妈的话怎么说呢？都觉得把车子卖了，这个，我想的是我都选，我都要。妈妈怎么对我，我都要这个。但是我妈妈，不是我舅舅什么意思呀？什么有钱就看不起小人了？哦，真的是。别，不看不知道，一看真的。我舅舅发了信息的，那有钱就看不起小人了，什么意思啊？什么听说你有钱了就看不起人了，什么什么？哇，发了好多信息啊！因为我是手机的话，我是有调了那个静音的，发信息我看不到。啊，我妈一直叫我了。你叫我干什么？我打了，我打了电话。妈妈在我旁边。恁都不给我们吃的啊？说打了还是没打架吗？哈？你打电话没有？他跟你说什么？啊？他跟你说什么？他说给不给？不接。挂机啊？嗯，挂机。应该在忙。你广东在忙？你不是，怎么可能没打呢？对吧？我打了。你是不是广东在？不。打了，我打了。打了什么挂机？说是在俺城头。你们不得啥么的，王菲嘛？俺估计是有的，俺估计俺什么大事嘛？你电话那个我打给他，真是。谁来电？俺都不知道下地了。你能不能接通了？打了不接。俺没骗我，他不可能打给他电话。你看嘛，这么多人都这么多人，你接电话你看嘛，你看没打通，不接。
打了。我没看到了，来我打。你打什么嘛？真的没有。我打就他急就急，他说什么就什么了。不是不是。谁了？俺多那次进了家，进了。谁的电？嗯，别唱，有密码的。你买个干哟？哎，给整出光了，不要，想起什么嘛？这密码也不好干。谁叫我谁不是就哭的天天想念的话？你打吗？这。这个密码你开上，哟哟，不开灯，各种光跟俺们家不是开灭啊，这不是你的呀，恁多的不开的电话，这是个有种子了，行，不鸟开上，不鸟开上，你妈开上，我吃你可是你吃的，等一下，你妈开上，你妈开上，你妈开上。你们看到你们吃别做的吗？全都不是家务。你看到没有？没有，我妈跟我开玩笑呢，家人们。我妈跟我开玩笑。俺们在开玩笑干嘛嘛？我说真的，这不你妈开上，不你妈开上，俺们跟媳妇那个事件事情哦，不你妈开上去，开枪，你开枪，嘿，你不开，你妈看不到。不行啊，这俺们那这情况确实。光没洗，俺不叫吧，没运气不洗的。手机你不咯，俺们打政策表、干政策表，俺们打生产批咯，日进产品批咯，叫他们得了，这手机哭的，这怎么运行了？王菲他们两个有钱呐，他舍不得给我。不着，我是。那太阳不能往天上掉。嗯。爸看了，爸看了。嗯，不是，我是我妈妈的女儿，我妈怎么不知道我有没有钱呢？你觉得你看我这个样子有钱吗？是不是？我没有，有的话那是王菲的。你有没有不关我事？你给他打电话，话费。你没有话费有了，话费跟。你们开除了，你们开除了。我那看到俺都给兵吓掉了，得。你想这个村进不的村过，什么门呀？给俺打伢给，想不到你师傅么做的技术什么鬼东西啊？没有，没有，不要你要王菲的意思，我不是这个意思，我是觉得我们应该。好好相处，不应该拿这些小事情在中间这样子。我觉得，不，你们开窗了，老赵。啥也没的。你们开窗了，你都懂。那没肯运多，你打给他几次了，他不要去。反正打了不接。俺们不听朋友不懂啊，那么些都不得，一都不懂东西，能干不干嘛？他说吃完没打。你看嘛，他们都知道我打了，真的。他不接电话说。打了。我骗你干什么嘛？俺们娘妈吃不完不知道，我路边吃看面子上不啊？你妈妈开枪，俺们就做不交不行嘛，我们媳妇都弄到我们手上走，不开了，各种做不交不各种，俺们做不交不媳妇的，这个啊光，哎这个是吧，是不老是吧，什么稀罕面？那么多很多的，哎都不等都不的了，都不等俺们也挂交的了，成个穿少的都。行，他想再铺一堆。不是我觉得你看嘛，他们都说打了，你看。妈妈，不要再打姐姐了。行嘛，不懂，俺们不收着你嘛，行，这样你们看到这个天上了。你们可以去睡觉了，可以去睡觉了啊！跟妈妈商量一些事情啊。
早点休息。你进去不给我电话，我打死了、哦、我打死他。现在可以去睡觉了啊。嗯，这样子不打不行是不是？那你们开始，你们开始，让你一面的，一起看好看好不？我打了你不信的吗？五千个家人们，五千个人说的话你都不听是不是？你说不听得懂吗？那就不打了嘛，就明天。那如果说不打了，王菲不来的话，就把车卖了是不是嘛？你找我旁边打黑了。我不相信。那卖车的那就等着舅舅回来嘛，我亲自跟舅舅商量行不行？就是他回来不好来，他现在不晓得了嘛。他明天回来，我知道。我不相信。嗯，不相信你，你看刚刚说的。刚刚你说不接电话了是吧？我不是王菲回来，我说的是舅舅明天回来的嘛。是的嘛，就是舅舅好了，你们王菲给不给？王菲不给，王菲不给没事，王菲不给没事。明天我跟舅舅说，我跟舅舅商量。那行，你明天给舅舅，舅舅不给就我们一起，你们从哪家买的？是吗？这种嘛，行不？行不？这里真的也没啊姐，你王菲电话不搞推一把床，你车子过来五十行了，那你车子来五十行，我们本都是你的，因为那。啊，不是要出事那个我们的阿婆。妈，你孩子都吓哭了，真的是。孩子都被你吓哭了，真的。那小孩子的嘛。你哭是个人屁。什么不关你的事嘛？小孩啊。那孩子哭死都不管，不关我的事。你王菲给我六十万就六十万，不给就我带你回去了。这样子，家人们，明天舅舅回来再说吧。舅舅回来给你种这个小事的了，发生了，舅舅回来种这个小事，你种这个别了，真的，王菲，不得，那都不，你王菲不得。不能不接家乡了，不能接，能读到。家人们，就是明天我们再说吧啊，有什么事明天再开。那么多话非不掉。明天舅舅，明天舅舅回来再说。这一些。王菲哥来不来？明天再说。我也知道，我们明天见，家人们，明天见啊。